没断，你没断这个你线上一回你来换的。我不懂是什么时候来收的那时候。有2年了吧？可能有了。我上一次好像这个也放这个。这个是什么？嗯。大袋子吗？啊，那大的袋子来装。没有鱼的吗？那么小啊？前面的好，前面的好，哎呀这。那个啥。这看起来就好啊。那不回吗？人家都投入进来的，人家投进来的。嗯。在深圳那边搞嘞。公司收款10分元。当地收款14元，当地收款15元。差不多。这个电打方面广。
我在。我逃掉了第一个。这个我一直关，我这样关，我是我关。发现。真的反应。你有病啊！哦，对。就是他那次直接讲2.8个2.8瓦的太大了。进来。没有，你有没有听起来？好濃嘅啫，咁望一隻眼仲睇咁濃嘅嘛？屋料啊！